Hello， 我是 Carol， 今天呢要来开箱我们的餐厅区。那这支影片呢，我会分成上下两集。今天呢，主要是针对厨具，还有一些家电。下一集呢，就会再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家具、灯具，还有其他的小东西。首先呢，我们先简单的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厨具，好像跟印象中不太一样，就是你也没有看到冰箱，你也没有看到抽油烟机。没错，我非常爱这个厨具的感觉，它非常的利落，就是整排的柜子。那其实呢，原本啊，在这个炉具上面的那个抽油烟机呢是倒梯形的，可是呢，我们希望它看起来再更利落一点，因为毕竟我们家的这个空间整个是开放式的，所以我会更在意说它看起来的效果还是要再更简约一点，不要看到太多的东西。那冰箱也是一样。我们就由左边到右边这样介绍过来，来看一下我们的冰箱区。Where are you？ 冰箱在哪儿？就是我身后这个就是冰箱，它呢就是直接隐藏的。啦啦，我们呢自己是有分类啦，就是左边呢偏这个饮料啊，还有一些可能 yogurt 啊小甜点放在这边。那右边呢就真的是一些认真的肉啊菜啊，就放在右边。那它上层呢是冷藏，下层的话呢才是冷冻。我觉得其实这样子的规划还是比较人性化一点，因为其实大部分我们每一天会开启的还是冷藏为主啦。那冷冻呢，我们就是放了一大堆的那个冷冻食品啊、冰块啊，还有我的滴鸡精都放在这里这样。所以这是冰箱的部分。那我觉得它这个真的是我还蛮喜欢这样的感觉，因为坦白讲，冰箱我觉得再怎么样好看，它终究还不是一个特别适合露出来的东西，除非你是像那个意大利的品牌那个 Smeg， 它整个的造型，它真的是一个很有装饰性质的。好，那你摆一台很有特色。除此之外的话，我觉得冰箱尽可能还是隐藏起来会比较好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过来看一下。这台呢是烤箱，那烤箱的话呢，是我们从我们自己之前旧家搬过来的。原本建商其实也是有附烤箱，可是这台呢，陈志荣他自己当初我们原本还没有想过说要买房子嘛，他就想说，那我们的旧家的一些家电呢，就可以做一些升级，所以这一台呢，还蛮高级的。他那时候呢有跟我做提案，他就拿了2-3台的那个让我选，这样说，你觉得哪一台比较好？那我想说，烤箱嘛，我们又不是真的多认真的在那边下厨，还不就烤一些吐司？你知道，用烤箱烤吐司真的是，你知道牛刀小用，是这样讲吗？就是常常你要预热很久之后呢，就烤那2片吐司，所以最后我就受不了，我还是买了一个烤吐司机，就很快速。就说那不用买太高级的，可是他就跟我说这一台不一样，这一台它可以炙烧牛排。我说好像还是没有很打动我，因为本人不吃牛，所以只有他吃嘛。他又再一次说这台它还可以自动清洗，说哎呀自动清洗，这个我就有被打动。因为烤箱嘛，我觉得最烦的确实就是你使用完以后清洁的部分。那它所有的自动清洗主要是针对像炙烧牛排，因为它的温度是到几度？700度，700度的那个炙烧的一个牛排。那它里面呢，你就是使用完之后，你就按一个功能，它就真的是可以把里面一些你知道有的没的啊，包含一些气味，通通就是把它处理掉。所以这台是还蛮厉害的啦。但是至今，陈志荣炙烧牛排的次数应该也是不超过10次啦。所以这就是现实与理想的差距。常常呢，你买一个东西会觉得说，哦，我可以怎么用，最后呢，你就不好说这样。那下面这一台呢，应该是大部分人比较不熟悉，它叫做炊饭器是吗？炊饭器，它的特色是这样的。我们现在里面是放一台那个微波炉啊，但是更合适的做法，我们之后其实会慢慢再换，因为我们的那个电锅我们还在看新的电锅，就是煮饭的饭锅这样。它的特色就是一般来说我们的家电啊，像什么大同电锅啊，或者是饭锅这种东西摆出来，你就觉得不好看嘛，所以通常我们都会把它藏在厨房的一个角落。它比较不是一个会让你直接放在那个餐柜上面的东西。餐柜上面放的通常都是真的是比较漂亮的，比方说咖啡机，或者是一些你真的觉得它具有展示作用的。那其他像电锅类的，你就会想要把它藏起来。一般来说，我们做电器柜
顶多我们看到的就是它当然会做一个抽拉盘嘛，可是呢，当你真的在这个煮东西的时候，在蒸的时候，它会有蒸汽，所以你如果用一般的那个电器柜，就变成说你在蒸的时候，你那个拖拉盘是要拖出来的，那就会影响到你的动线。如果你把它推进去又不行，它的蒸汽就会把里面的柜子就是会太过于潮湿嘛，所以才会有所谓的一个吹饭器。它就是说你在里面蒸东西的时候，你的门一样是可以关起来的，那它就是可以把那些蒸汽呢排掉，同时间你看起来还是非常非常的利落。那这台呢，目前其实市面上的吹饭器也蛮多的啦。那我们挑的这一台是 Blue Sky 吗？对，是 Blue Sky 的。它算是在市面上来讲，它的那个算宽度吧，内径比较大一点点的。然后我们其实也都有比较过品质，那这个算是我们认为心中真的是比较 top， 所以我们就选了它。但是我们到底会不会真的认真的用那个饭锅跟这个蒸东西呢？我想也是一个谜。所以就是虽然买了很多高级的那个家电，但是好像也没有真的认真在煮啦。但没关系，有时候东西我们这样看起来就觉得赏心悦目，好了也 OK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移动到我们的这个水槽区。那这边呢，我先讲一下我们的这个厨下式的这个饮水机。我自己其实大概从10几年前开始，我就有每一天早上起床就会先喝一杯温水的习惯。当初8年前，就是我们还在旧家的时候装潢，我就有跟陈志荣说，我一定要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啊，不然每一天这样子就是还在那边煮水就会非常麻烦。我就一直很习惯有这样子的开饮机，就是自动就可以出热水跟冷水，还有冰水都有这样啊。我们旧家其实只有出热水跟冷水，这一次我们用的呢是公代这个品牌。那为什么会选这个品牌？因为厂商是我国小同学。但是当然也不是只有这个原因啦，还是要看他东西怎么样嘛。如果说今天东西很差，就算是我妈介绍，我也不一定会买单嘛。其实市面上比较常见，可能像 Voca 也是蛮多人的选择。然后它的这个出水的龙头，我坦白讲也蛮漂亮的。可是呢，它的价位是真的也比较偏高，算是比较高阶型的这种。我们之前在旧家呢用的是鹤众牌，就是很基本的。它的造型就很简单，就是一个鹅颈造型的一个出水，然后也没有什么太多 fancy 的一些画面，这样来近看一下哦。它其实它这种就算是比较偏，这应该叫做电子式的一个面板，它其实就会让你看到它的这个水温啊，然后你今天是要冰水啊、冷水啊、热水，你就可以自动去做调节、封锁这样。你那时候一开始送来的时候啊，我还想说，哇，这个东西这么好，还有一个叫做童颜的功能，喝了之后可能会回春童颜功能，这样想按哦，原来是童锁这样。龙头也是有分啦，它有，我记得它是还有黑色，然后银色跟好像还有白色吧，我有点忘记了。就想说配合我们自己的这个厨具，我们就选择了银色。龙头跟底下的这个净水其实是分开的两件事情，所以你的这个底下的那个滤水，你也可以用你自己更喜欢的品牌，那单纯就是跟他买这个龙头的部分。谷这边的水质我们比较喝不习惯，所以最后还是它原本是3道啊。2道，陈志勇都不说话，是一个沉默的志荣这样。它原本就只有2道的那个滤水，那喝了之后我们就觉得水质这边还是偏硬啊，所以我们就把它还是一样加到3道。水槽部分呢是原本建商附的，其实如果想要再更漂亮一点也可以换，但是因为我们已经这个花了很多钱了，所以想说有些东西先这样就好。那另外呢，有个比较有趣的就是这一个挂钩这一排，其实呢它是结合了那个灯具的部分这样子。那因为我们其实在厨房啊，最在意的还是要明亮一点，就是你切菜才不会切到手嘛。像我可能就会切到手啊，或者是你在清洁的时候可以看得比较清楚。所以其实厨房呢，还是会比较建议用这种白光结合灯光，然后跟也可以，这挂钩是自己另外可以调整的，你可以自己增加的数量，调整它的位置，这样把它结合在一起，那我觉得也蛮利落的。这个很简单，它其实呢是陈志荣他在这个淘宝上面买到的，对，那目前使用上也还不错啦。你在洗这个琉璃台的时候就很方便，就是角落都可以清得到。我们家这一次呢，其实我们挑选的东西是有比较高级的，然后也有我们想要尝试的一些
可能很便宜很平价，但是我们就看看它的那个效果跟质感如何。那这个我觉得也还蛮有趣的，合了一个砧板，然后跟菜刀架，然后跟筷架，那是可以充电。那因为有时候我们砧板刚洗完一定是湿的嘛，你放进去如果是木头的就很容易发霉，它其实就是可以把它烘干。那我觉得这个还不错，就是整合在这里，才不会一大堆有的没的停停通通的，就会看起来比较烦。只要是要展示出来的东西，我们都还是以美观为主，这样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炉具。这个炉子的话呢，也是建商付的。坦白讲呢，我目前还在跟他就是培养感情当中。一开始我有点猜不透他的个性啊，就是他在开的时候啊，我们来直接示范给你看。就你看它会没有火，然后或者是，对，我后来才有拿捏出一个技巧，就是你开下去之后啊，你还再反拉回来，这样，对，它的火就会上来。那它这个是一个3口炉，那可是为什么会有4个开关呢？它其实是这2个呢，它就是有针对外圈跟内圈，对，像这个就是外圈的。对，这时候它内圈的火就也开了，应该看得到，可以近拍一点点。这种火力呢，比较接近我们平常时候在使用的一个火力啦。右边这个的话呢，它就是只有外圈。哦，对，就是常常会这样子，然后我就会发火。确实，在煮东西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它需要花更长的时间水才会滚。所以像以前可能，比方说我在煮面好了，我通常的习惯是东西都先切好备好，然后呢去开火，因为水一下子就会滚，就可以开始煮。那现在这个呢是相反过来，你就是直接锅子放上去，然后开火之后，我才开始这边切东西。然后呢，等你切完之后呢，它水就差不多是滚了，所以算是。因为这个牌子它也是一个意大利的品牌，我想这可能是东西方大家的这个料理习惯不一样吧，所以你调整一下就 OK 了。那最后呢，当然就要讲一下我们的这个抽油烟机，就是它这台呢也是 Blue Sky 的。那它呢最大的特色就是说，你平常时候盖起来，它就是完全隐形。然后呢，当你要用的时候呢，你再把它打开。那它的这个开关按键呢是在它的侧面。那我觉得它最让我欣赏的地方是，你可以看到它的整面呢，它是非常非常利落的，然后很平整，所以呢，你在做清洁的时候就会非常的方便。因为以前呢，我们用那种倒梯形的那个抽油烟机的话呢，就是最烦的就是在清洁那个滤网的时候，那个真的是会让你有点不知该如何是好，因为如果你没有真的很勤劳的话，那些油垢卡久了，你其实真的非常的难清。所以我觉得抽油烟机，我比较重视的反而不是说它的吸力有多强，吸力强这个我认为它是最基本的。可是更重要的是说它方不方便清洁。我觉得所有东西都是一样，买房子啊，真的会让你的一个心情上面有一些不一样。就是我在挑选家具或者是家电的时候，我都会更在意的是它后续可以让我使用多久，那以及它是否方便打理、清洁这个。因为如果说你买了一个东西，结果它非常的娇贵，稍微一碰到啊还是什么它就受伤的话，或者是它很难清洁，这个其实真的还是没有办法作为一个长期相处。就跟这个夫妻关系也是一样的啦，就是说一开始呢不需要给你太花俏的那一些招，这个一出一些招，重点是在于说后续大家相处是否能够非常的和平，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，长久下来你会觉得心情比较愉快。那所以这台呢，我觉得目前使用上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那外形也是我们选择它的主要的原因。那这边呢还有2个小小的侧抽呢，也是陈志荣这个贴心小宝贝他所做的一个规划，就是这个窄窄的空间呢，就可以把我们的一些油啊，然后瓶瓶罐罐的通通都放在侧面，这些都可以避免。因为像以前我们的旧家就是没有这样的东西，所以其实都还要买个小推车，或者是用一些壁挂架的方式去把这些瓶罐整合起来。可是这些瓶罐它们的造型全都不一样，所以看起来就会觉得很肮脏。那这个呢，全部把它从侧面收起来，我就觉得 very good。差点忘记介绍我们的一个重头戏，就是洗碗机。我怎么会忘记呢？啊，在这儿，
你知道隐藏的缺点就是有时候你会找不到那个东西在哪里。洗碗机这一次呢，我们选的这个是 Miller 这个品牌。那其实我们之前也有跟那个 Bosch 比较过，因为这两个算是在洗碗机界来讲比较知名的，或者说使用率大家比较会讨论比较高的。那最后呢，我们是选择这一台。我可能是比较劳碌命一点，就是比较适合自己洗碗，因为用洗碗机，我不晓得，可能是因为我们会加那个叫什么亮洁剂吗，还是什么的？那洗完之后，我觉得它摸起来会有一种类似熊熊的感觉，然后我就会忍不住想要再把它冲一遍，这样也算是一个多此一举。这样，我觉得它的优点啦，确实是你把它冲完之后放进去，盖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去做你自己的事情。这个也是我之前没有过的体验，因为以往的话呢，我们家的吃饭的习惯其实真的不是那一种会认真下厨。一开始我也是非常的犹豫，说真的需要买一台洗碗机吗？坦白讲了，我觉得这一次的装修对我们来说，有一些东西是可能我们之前没有体验过、没有使用过，可是我们自己会想要试试看。因为我们自己工作的关系嘛，有些产品如果你自己没有去用过的话，我觉得你比较难去跟这个我们的业主、消费者去做一个共感，就是说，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用？我自己没用过的话，我很难去告诉你它到底实不实用。洗碗机的话，目前我认为我使用起来，我给它的分数比较方便度了，我觉得可能有到75到80分吧。但是因为我自己可能真的不是一个大量使用碗筷的人，如果说你这是天天下厨，一天至少煮2餐的人，你可能就会觉得它非常的棒。所以这个呢是洗碗机我的一个小心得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家今天这个关于厨具还有厨房一些电器的开箱。那下一集呢就会再针对整个空间，我们的中岛啊、餐桌、灯具，还有我们的一些光源的一个设计来跟大家做分享。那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